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数据生活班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生活小窍门。每个家庭的厨房里呢，都会有用旧的筷子。那么这种旧筷子呢，千万不要扔掉了，把它呢放在冰箱里，还有大用处。赶紧跟着小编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家里难免会有一些剩饭剩菜需要放在冰箱里保鲜，可是呢，冰箱的空间有限，该怎么摆放才能放更多的菜呢？遇到这样的问题呢，我们先用保鲜膜将剩菜呢包裹起来，再把剩菜放进冰箱隔层内，并且呢，在这个剩菜上面呢摆放上筷子，再把其他的剩菜呢放在这个筷子的上方，这样呢有限的空间就能存放了更多的剩菜了。这个方法呢解决了很多家庭困扰的烦恼，赶紧去试试吧。旧筷子放在冰箱里的这个作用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觉得实用，记得转发分享哦。想了解更多生活小妙招，在下方点击关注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